教大家如何跟怕人咬人的笼养鸟互动。这只玄凤是今天抓来的第3天，咱们看一下今天的状态。这期间我除了给它打扫笼子之外，从来都没有管过它，粮食和水都是第一天加好的。昨天晚上看的时候没有发现它吃粮食和喝水，今天它已经开始吃东西了。刚开始对这个新环境不熟悉，吃东西的时候警惕性还是比较高的。今天擦桌子打扫的时候也没有出现炸笼的情况，不能说完全不炸笼了，但是经过2天的熟悉，炸笼的次数少了，说明它已经慢慢熟悉现在的环境了。我们依然要做的就是在笼子边上干我们的事情，它怎么折腾我们都不要管它，不要它一炸笼我们就跑过去看，不但没起到好的作用，反而让它更加害怕。今天还要给它打扫一下笼子底盘，观察一下它的粪便。刚到家的鸟换了新环境和食物，多少会有点应激反应，便便有点稀是正常的，只要成型不沾屁股我们就不用担心。如果便便沾得满屁股都是，那大家就要注意了，可能你的鸟体质不是很好。刚到家这前几天，除了让它熟悉环境之外，还要观察它的身体健康不健康，先把它养好是前提，其次才是互动。今天朋友还送来了2只小太阳，一直都是手养的，小太阳的性格还是比较粘人的。这2只我暂时不打算训，有想玩这2个的朋友可以给我留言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此拉倒，别忘了点赞关注。